小姐，你咳嗽可不可以戴口罩？明明戴着口罩，偏偏在咳嗽时刻意把口罩拿了下来。这名女子搭乘捷运，疑似怕弄脏口罩，前方乘客开口劝阻，还被反呛。干什么？先是没好气的质问对方，接着又假装戴着耳机和朋友讲电话，但内容其实在辱骂其他人，而且还对其他乘客比中指。可能还要再等一下。一旁乘客看不下去，录影搜证，泼到脸书社团，痛斥这样的行为超级没水准，没有公德心。当时这名女子就是在这捷运红线的淡水站，那时候早上8点多，其实上班时间人潮非常多，没有办法相距1.5公尺远。那么她这样子的行为，让民众相当的胆战心惊。捷运局对此表示，入站仍然要戴口罩，但进入之后可以维持1.5公尺社交距离，就不强制。乘客遇到类似情况，可以利用车厢电话拨打回报。工作人员也会马上上前道德劝说，大家应该要将心比心。你不想喷口罩，但喷飞沫在口罩上，那你喷到捷运上又是对的吗？就会想要叫他把口罩戴起来。如果他就是不在意的话，我会离开。有民众干脆选择自行离开，警方则表示没有接获报案，已经进入调查。明明戴着口罩，却偏偏脱罩咳嗽。公共场合不只考验防疫，也考验着人们的公德心。TVBS 新闻张志清、刘雨晴新北综合报道。网上看新闻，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。